国民党立委陈时中昨天在脸书发文，表示自己不会参选，但是他还是支持民进党。陈时中昨天同意管中闵担任台大校长，不过呢，管中闵到现在都还没有回应。根据邻居的透露呢，他人在国外，不在家。 按门铃无人回应，信箱内的信件也放一堆，似乎没人收。教育部终于放行管中闵，仍未出面，但现在大批粉丝灌爆他脸书。不少网友留言，等他当校长真的等了好久，恭喜他终于可以上任。台大学生会25号上午也出面表示对管中闵的期待。 校内还有非常多学生议题都在这一整年之中受到延宕，我们希望管中闵教授、管中闵校长上任之后，可以给学生一个更为完善的校园环境。不过，大陆媒体也评论拔管失败后，民进党还是很嚣张，因为就在教育部长叶俊荣前一天宣布免于同意后，行政院秘书长卓荣泰立刻在脸书发文说平安夜迎来的是一场暴风雨，痛批叶部长弃行政伦理不顾，教育部急于出手，必须追究责任。7月16日第一天开始，我就知道这件事情。 应该要按照这样的法律程序，尊重大学自治，我从就任的时候就已经意识到，我绝对不恋战。叶俊荣态度强硬，强调要在2018年结束前将对立解决掉。不过教育部之前卡管，让台大500多天没校长创下历史纪录。府院的立场跟教育部事实上是不相同的，那是整件事情是叶部长自己决定呢，或者是声律的反弹只好切割，其实整个状况让人家非常的好奇。 卡管案现在处理时机点敏感，引发质疑的是民进党选后大败，急于清理战场。不过如今演变成教育部与政院角力，管中闵是否真的能上任，恐怕还有变数。记者陈子芬、徐昌芳台北报道。